第一个的话，我们这课程哈，然后这个后面我想这都前面一样哈，这有一些、跳。那刚好同学讲说啊，哪一些 app 哈最多啦，其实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是大概几个月前的资料哈，这个 Apple 最多有61万，不过现在好像已经突破100万哈，最近，然后 Android 应该也快要追上。不 Windows 就是只有，但是 Windows 也有增加了，只是说增加幅度没那么大哈。OK， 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课程里面的大纲哈。大概我会说一下，就前面这个有一些大概需要大家都应该要知道的，比如说呢哈，我们的由来跟那个平台，还有它的开发环境怎么去建制，还有就是说之后有一些像如何宣告变数、资料形态、运算值。流程控制、哦、跟重复控制就回圈的部分，这个我想跟其他的语言都类似、哦、其他语言都类似。那我们快速的跟各位大家说明一下，那 Java 的由来，我想这地方它为什么诞生、哦、其实就是什么，因应智慧电器、的来临。那它最早是希望怎么样，可以植入到任何的环境底下、哦、比如说它可以放在一些嵌入式的系统里面哦、然后最早是名称叫什么 OAK， 后来因为 这名称好像已经被注册，所以才改名叫 Java、哦、改名叫 Java， 大概了解一下。那底下的话它的成长、哦、然后它的发展大概就是 Applet， 然后 Application Servlet， Servlet 是、网页的技术，那 Java Bing JSP 等等的。那为什么叫 Java 2？ 现在各位看它书籍都叫，实际上是从1.4 以后的版本都叫 Java 2、哦、所以因为我们现在发展到 1.5 1.6 现在已经 1.7 的版本，那 1.5 以后的版本都叫做 Java 2、哦、那目前应该是可以应该算是那个潜力最大的、哦、潜力最大的一个技术。那它再来就是说它的重点，它的一个优势就是所谓的跨平台。那当然这跨平台对 Windows 来说是一个痛，为什么？因为 Windows 就是只能够在 Windows 上面 run， 它不能够跨到像 Linux 上面，甚至什么呢，像甚至是那个 Apple 上面 run。 但是呢 Java 的话它有个优势，就是说它只要任何平台上面呢，只要有 JVM， 就是它的一个虚拟机器的话就可以被执行。即便是智慧型手机，早期像 Nokia 智慧手机也有内建 JVM，也可以去 run 它的那个就是 class， 也可以把它 run 起来，是不会有问题的哈。OK， 那只要做什么动作，这个地方哦必须有程式原始码，然后变更程式和平，就是你不就是这里面的话哈，但是你必须要做这第一个是你必须要原始码，然后变更程式中的相关的程式码哈，然后重新编译哈，这个是在 C 里面是要这样做了，可是 Java 完全不需要。你只要 compile 成点 class， 在任何平台上都可以执行，你不需要做任何的变动、哦、OK， 然后再来的话要重新编译、哦、这个是 C 语言的部分。那 Java 的话，那 Java 只要执行编一次就可以再拥有什么呢， JRE、哦、那 JRE 是指的是 runtime， 就是说 runtime environment， 就是你只要可以执行的平台，反正呢我刚刚讲的 Windows 可以嘛， Linux Mac 都可以。那另外除了 JRE 之外还有一个所谓的 JDK， 如果说我今天呢要开发的话不能够只装 JRE 只是 run 而已。那如果说你要开发的话，你要装那个叫做 D 的话应该是 developer、哦、就是说你开发的 kit 的一个套件装在我们的Windows 里面呢才可以做开发的动作。这个后面我会教各位怎么去下载，基本上各位可以到这个几个地方 去找一下。第一个就是说呢，如果我今天要去 download 的话，我们要去 download 那个第一个环境就是那个 Oracle， 就是到Java 部分的话要到哪一个网站呢？其实后来生养有没有上把那个这个 Java 的技术卖给 Oracle， 所以如果你要 download这一个 Java 的run 的环境，或者是说你的 JDK 环境呢，一定要到哪里呢？ Oracle 的网站、哦、所以现在 Java、哦、的老板、哦、Java 的这个是属于那个 Oracle 这家公司的技术，所以你要 download 的话你可以到 Oracle 的网官网上面，这边有个 download 对不对，
download 里面呢，其实最 popular 的 download， 其实你可以看一下，一定是 Java for developer， 哦 ，developers。那这边的话呢，你就直接在 Oracle 的网站上面去 download， 里面找到这一个。那这里面的话，我们将来环境里面第一个就是 download 这个里面的如果我们要各位可以看到，点进来之后的话，那底下哈、哦、会有三个选项，一个是 JDK。一个是 JRE， 另外一个是 server 的 JRE， 好，所以 server 端的 JRE， 那基本上我们如果只是要 run 的话，那就选这一个。但是如果你要设计的话，请你一定要选 JDK， 好。那我不确定说我们这边环境是不是有安装，所以呢，各位也要先等一下也试着确认一下哈。那怎么样 download？ 基本上点一下之后的话，各位可以看到这边要先 accept， 你要先同意啦，因为它有一个是不是？有一个条款一个 license agreement、哦、那这边的话底下有这么多版本，各位可以看到 Linux、哦、然后 Mac 上面、哦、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平台，另外一个 Windows、哦、那这边的话 Windows 要特别注意，就是说我们开发环境有没有，它有分 x86， 就是32位元的跟64位元的，所以要先确认一下到底我们的环境是32还是64的。不过特别注意就是说哈，我按右键，我看一下内容一下，好，我们这边是64的，好，所以基本上呢哈，我们 download 的话，其实如果64环境呢，其实你说老师，那我 download 哪一个比较好呢？基本上哈，你 download 64的跟 x86 都可以，就是在我们的64环境下两个都可以，但是如果你 download 的是64位元的环境，你的 Eclipse 开发环境也要去 download 64的，它两边是要一样的，因为另外我们是 JDK 是要 download 64，那另外有个开发环境是 IDE 开发环境，你要对应到的是64。但如果说你今天 download 的是 x86 的环境的话，那你的 Eclipse 版本也要是x86 的版本，这样对应到才可以开发。所以基本上的话，我们干脆就也是 download 这个好了哈， download 这个。64环境好了 ，OK， 那因为档案比较大一点点，需要一点时间，好，那再来的话就是说呢，哈，这个 download 下来之后呢，把它安装起来，其实基本上哈，就可以在我们的 C 碟底下可以看到，所以你们等一下先 check 一下，在 C 碟里面的话有个 program file， 然后这边有没有 Java？ 没有，还没安装吧？所以基本上等一下要自己装起来，哈。而且我不知道是不是这边我们有还原系统的话，如果又还原的话，那你下一次又要再装一次了。好，那另外如果你是 x86 版本，它会装在 program file 里面的 x86。哎，这里有，不过你会发现它是 x86 的 JRE， 所以也不是 JDK， 它只能 run， 但是它不能够是去我们要开发的话 ，design 的话就会有问题。好，所以你们要第一次要检查一下这个开发环境 O 不 OK 的话。那就要到这个网站去 download， 所以这部分我想第一部分请各位先到 Oracle 网站上面去做 download 的动作。那基本上这个动作在你家里也是一样，如果你要开发的话，这个一定也要先做。好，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